互相忍让就是夫妻相处最高的指导原则。谢谢。When we were younger, you started all with the look you gave. It spread over and over among us. When we were younger, when we were younger, I had in mind to keep an eye.金慧，在去上课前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说会遇到这么好的事情，会遇到一个这么好的老婆。我想这就是缘分吧。在我们在一起的这段日子里，你对我的好我都看在心里面，也很感动。虽然说你老公他很粗心，也很木头，常常让你生气，也就是会让你难过，然后或是不了解你的心意，但是你都很包容我。我很感动，所以娶你是我一生中最重要的事情。让我们一起度过未来崭新的日子，好好过我们的生活。我爱你，老婆。你的好我都看在眼里，你的善良在这世间上是最珍贵的。我很感恩这辈子能够遇见你，还能与你相知相喜相伴一生。遇见你我很幸福，余生有你我已满足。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亲爱的，我要说谢谢你包容我的全部，谢谢你的疼惜与宠爱，谢谢你的心里有我，谢谢你愿意成为我一生的伴侣。我愿意接纳你的所有，我愿意守护你的善良，我愿意把心交给你，我愿意用我一生陪伴你左右。